我30年前来到这个地方的时候呢，哦，黄河边上有一个渡口，然后渡口里边呢，整个这个河滩上呢，都种的是地，整个这个地方呢，就是周边的环境比较差，就是垃圾呀，什么高盖作物呀，拍起来黄河没有那种真正是让的母亲河的那种干净清爽。整个做了这样大量的工作，黄河边上不能乱倒垃圾，不能种高盖作物，不能乱采乱伐，不能乱开垦。从一个人来守护黄河，然后转变为一个村庄的人出来以后，都能与我共同来守护黄河。我作为千千万万个河掌中的一员，今后我要脚踏实地地守好护好我们的母亲河，让黄河变得更加水美环境美，让我们这个地方的人更加美。